那如果你昨天有没有跟，就是有没有朋友跟你反馈看的东西，以及守阵那条队有没有觉得说怎么样？我昨天很晚很晚很晚才有时间看，然后我发现，我还蛮感谢大家，就是有真的走进去了，因为我其实最担心的是大家只是把它当作一场传说在看，就只是激情澎湃。但其实，看起来好像会开花结果的东西，其实那个过程之中是很伤痛的，尽管两个人亲的再怎么激烈还是什么，觉得。哇，原来大家是真的有沉下心去看，这点让我很感动。其实就是别让何必不开心，别让何必喝酒，对，都不要，别让表演会做傻事。那又来，你为什么昨天跟日本那边讲一讲之后你狂感动？好，你先讲。就是快要哭了啦。对不起，等一下，既然不要换位置的话，我所有的麦拜托谁讲话，谁帮我们过去讲话。哦，对对对，因为要这样问的话，我们只能用这样，不然的话没有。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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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的。说不上声音。好的，我们自己花叶跟自己主动打麦。对对对，谢谢哈，谢谢大家，拜托了，拜托，拜托，谢谢，谢谢。好，这个吗？应该有吧？有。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靠近，大家都靠近一点，谁讲话靠近一点。好，对，没有问题。第三集有没有新的想法？第三集新的想法，请守贞这条线，哥，来，请马哥穿过去一下。听说你要涨价了。啊？他说你想涨价吗？想法是涨价，他吗？涨价。啊，我得联络一下。但是，第三季哦，还不晓得，还在想吧。然后，先想。昨天其实，MV 对 MV 出来，其实大家的反馈蛮热烈的。那其实昨天有稍微看，就是我们两个最后十二年之后，然后又再录什么那个，就是其实很多的粉丝都已经在帮我们忙，然后再加上 MV 的上线之后，其实。更多的是大家很兴奋，就是余真轩在里面的那些画面是不是被你伤害？对，因为那些都是他的幻想，可是他们希望说是不是有部分是真实，我们两个世界真实会发生的，所以就已经，所以有看到这样的反馈的时候，其实觉得蛮开心，因为大家都很进入到我们角色的状态里面，然后跟着剧情的起伏，然后。慢慢的就是可以把我们想多一点的故事，对，还蛮好玩的，就让角色更有生命的吧，因为他们因为大家都会有在那个，比如说都有同人文，你知道都出来了，大家都会一直脑补他们那个很多私底下的生活是什么。我里面有一位在，因为我们有做就是有在 Clubhouse 的部分开，他也有 Podcast， 我们里面有人开始在念同人文，我们请最健康的这一位，最健康。Hello， 有关于那同人文的事情呢，是一场意外，这样子。等一下，妈呀！好，对不起，等一下。好，有关于念，可以了吗？可以了吗？对了，有关于念同人文的部分是一场意外，就是我有一天就是在粉丝给我一些土味情话，就这样说。土味情话就是比如说他可能会说。
我有一个很大的缺点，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缺点你之类的这种话。然后我就查到了一个对话，是在讲说我要跟你讲个坏消息，什么坏消息？就是我对你的思想已经不单纯了这样子。然后我就把这一段对话，我就写成了我的同人文，我就自己写了同人文，写我跟哲宇的同人文这样子。写了之后呢，就是投到那个粉丝群里面，他们就非常的开心，然后就有人可以投稿给我嘛，然后投了就上千字的稿子。然后后来我就在 Clubhouse 的时候，我曾经有讲过说，我很好奇同人文到底他写了什么，所以我很想要念大家的同人文。然后就那天开 Clubhouse 的时候，就正好把那上千字的同人文就念了，这样，然后就讲的故事就是说，我跟哲宇去看樱花，我邀他去看樱花这样子，然后他就不想要去看樱花。哲宇有点懵，我什么时候？就想象的。同人文是什么吗？同人文。觉得同人文就是说，我们剧中角色嘛，然后粉丝把我们角色带到戏外，他们自己再发展出了其他的故事出来，这样就是有其他的想象。你其实想说对对对，然后我就觉得很有趣，就是到大家到底怎么想尾鱼？因为尾鱼就是还有很多生活细节，就是还没有被看到嘛，所以我就是很好奇大家的想象是什么。然后我就在 Clubhouse 里面读了大家的同人文章，然后读完之后，那个 Clubhouse 就是一片寂静，但是过了大概三秒之后，大家就开始这样。鼓掌鼓掌鼓掌，就是太有感情了，丰富极了，然后就开始变成好像是要我开一个 podcast 才成，就专门念同人文章。对，大家而且他自己挖坑给你们跳哦，说那个什么，就是说我们大家都要去念同人文。好，可是没有，我邀请邀请。不过就是有很多人，所以同人文就是他们会用剧中的角色直接帮他们编很多的故事，各式各样的故事，在不同场合各式各样的故事，所以粉丝都还蛮。脑洞全开啦，所以现在网络上有非常非常多这个。而且他有分，他有就是同人文，就是说同样一个人，然后把他衍生出就是剧外，然后讲同样一个角色，然后他的故事。所以乔姐第三季的故事构想就可以从这边再去。没有。开车就是比较色的情节。就是说，我知道，对，我知道，就是比较。他说什么老司机又开车了？对，意思是说，开红枪的大家场上的那个画面就比较重口味一点，重型一点的口味。就说，就是像我那天自己写那同人文，就是比较稍微开车了一下下，就是说，比如说，跟谁开？他又一脸懵了，都不知道，你都不知道我私下搞了多少事。我明明是在家。我跟同人就写家，就是说我下班回家，然后我就跟他说，我有一个坏消息要跟你讲，然后他就说是什么，然后我就有点紧张不敢讲嘛，然后他就是我就写说，他就逼上来就说要不要说快说之类的，然后我就说，用画面说，我对你的思想已经不单纯了。然后那个时候就是一点点开车文章，然后还有一个开车的事情是昨天那个 MV 里面有一个画面，就是不是在那个景区吗？对，然后那个但那个粉丝有些粉丝他们不太知道那是什么场景这样子，因为没有看戏不知道那是景区，但就看到一个手铐这样子，然后就说这手铐是哪来的这样子，这是谁家，然后怎么有手铐这样子。然后我就随便乱讲，就是说，可能就是哲宇平常脾气太差，然后手套是我床头柜的道具之类的。然后这就是所谓开车的意思，对。对啊，那你有想要参与第三季吗？可以吗，超姐？可以吗？我跟你讲，你要过他们这一关，因为你参与的编剧很怕，不知道会受到什么。他写哲宇这一条。没有，可是我有跟粉丝说，因为我就只写到恰到好处，我没有写到重写的部分，他们就会说，比如说我写了那个关于刚那个思想不单纯的部分，然后我隔天就直接接早上起床了，然后评委在帮哲宇做早餐，然后他们就说中间的暗场呢，暗场在哪里？我说这就是纯爱系列，我会拿捏的。那你写几天？目前更新三天。妈妈一直叫我日更，两个演员。不好意思，我们自己的演员都比较重视一点，所以大家自己脑补自己的位置。昨天稍微空了一天，因为昨天。因为我就是先有一个作品集嘛，让大家参考。又光用讲，大家没有想象的。对。好，所以我们有那个写编剧的，我有动作指导师。
师，搞不好都知道，找十年好了，让他没有出来再搞成什么样子。说第三季动作知道。啊，对啊，他们部分吗？知道。他们的动作舞蹈知道，舞蹈知道，知道就是各种开车的。好，来来来，这边这边这边。啊，我去了去了。慢慢因为网友也有在反映说，哎，已经铺沙发了，怎么没有拍照？哦，后来接的，然后就是时间上实际，好好解释啊，铺沙发了，为什么没有拍照？跟他解释再开始，跟他解释过，快了。因为不知道，你说把他摔到沙发上，然后我跨上去，然后但是我却在哭。对啊，你是在哭。对。对啊。是情感很深厚。所以我不应该去演。对。然后下一步我们接到那个应该是有两趴啦，一趴是前面铺到沙发上面去讲一声，然后后面的部分是第二趴，然后第三趴才是去泳池的部分，就是掉到泳池下面。在泳池里面大喊，然后他们刚刚的问题是第二趴的，就是那边的第二趴都已经精成那个样子，怎么也没有后续的结果嘛？然后这边是问说，那后面的那个为什么在水底下的那一个情绪的转变？那这个可以，就是没有到。再聊回来。好，我先回答第一个，就是。我把它弄到沙发上之后，那当下的感觉是，你连这样子可以正面看你所爱的人，而且曾经的人在一起，都这么困难。其实，我一进到门的时候，我就就跪着求救。然后，其实我不知道大家懂不懂那个。虽然好像距离不远，但是我要进这一个门是如此困难的事情，就是我得用这种方法才进这个门。那其实这个延续是，这个情绪是延续到后面。那当我真的逼着他两个四目相交的时候，就受不了，全部都出来。在心里面，老师，养在心里的东西，养在脑内的高心里的。对，其实游泳池是表示意志力表，对，以及跟高是很大的，因为他不是一个会生气或战斗情绪，所以那场戏算是高是内心的挣扎。碰触，也是没有溺水，我是随性的。是日本吗？是那种传统的，觉得要这样。我们都丢本，剧本其实不叫剧本，蛮甜，蛮可爱的。而且剧本的那一段蛮短的，蛮短，不到一页，三分之二页都不到，而且是很可爱的方式。然后因为导演那时候有想说，其实我们有讨论到位，就是后面就是你们的疑问是到底会不会怎么样？那我们想要把这个东西先留给观众的部分去想，但是又很着重心理层面的那一个，就是他们的相遇在游泳池，然后第一次也是在游泳池，然后但是在这个有水的环境里面，他对于这个感情的不安，其实会是用方法是这样。不会讲太深。不会。可是昨天网友除了就是一个开车，就是那个沙发的这件事情，其实第二个还蛮感人的是键盘，就很多人在讨论键盘的那一段，出乎意料的哦。你知道打键盘就是把他妈买早餐，就是买早餐过来的那一段，就很多人在觉得那一段的张力非常非常够。那边导演是真的厉害，因为其实原本不应该是这样子的呈现方式，但导演。我们解释一下键盘，有的键盘的会不会？
就看到。哦，反正就是我听到的周书义其实是要在让我以为我可以成功的时候拒绝，让我去体会他的心痛，知道这件事情之后，但是我已经帮他买完早餐，所以他就进来我的办公室，是我帮他买的，他就说，然后他就若无其事，然后我也得若无其事，但其实我已经知道，然后他其实也觉得我怪怪，但是我不能说他说他，就导演就用很碎的镜头，手指啊。然后那一段其实因为大家蛮感动，是因为随着就是一个不敢讲，然后一个还很想白兔的说啊怎么啦什么事啊，然后就假装自己都没讲过这件事情，然后另外一个可能就一直在打字，他其实一直在打字到想讲但是不能讲，越讲越快，然后那个，然后大家观众很怕说我要讲什么了吧，对，然后又一句没事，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观众非常非常有感，然后我先说了没事。就打一顿吵。哎，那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妈妈。妈妈。骂哭的经验。哦，你说他们攻击吗？对。我觉得我觉得第一个是。其实也很感谢他们这么入戏，然后大家都有各种观点，我也没有办法改变。但唯一不变的就是我，不管这件事情成或败，或者是被骂也好，但我还是会做我想做的事情。所以，有受到影响吗？心情多多少少会，因为我在意的其实不是他们骂不骂。我在意的是我们大家一起做出来的东西，到底我们的核心思想有没有传出去，就是人家能不能明白？我觉得这个会比较让我就骂我生人，对，你骂我肯定无所谓，但是你做的东西，你有没有办法感受到？我觉得那个才是重点。会，哎，他们是因为角色入戏才骂的吗？他们怎么骂？很多吧，因为角色原本就在，对啊，那就应该很全面，就是角色入戏会觉得说，哦，德义应该要就是啊，他不是骂林子弘，是骂高士，是的，那就没有，你有骂林子，都是骂我，因为他们会觉得带入，暖心就是从戏里面走到了真实上去，哦，了解，是骂林子。不是，我觉得就是大家对我本人有误会，对啊，那也没关系，对，反正我们做的东西就是这样，对，我觉得只要东西好，对我本人怎么样？站，干嘛刚刚站？站是给玉啊，对，比站，站来，妈，哎呦，妈很会骂，你就一直大螃蟹，还是留一个小号可以就是站这样太累了吧？我不会，我其实我应该也会看，我会看一下大家对这部戏的感觉是什么。但我发现好像很多人还是会用旧有的思想去看的时候，我就开始慢慢的。反而这件事情让我更坚强，我更知道说我要做的事情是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嗯，那我才有做的价值。我被骂的时候，我就会跟他讲说：“快，压力好大哦。”哦，那我们就会彼此会讲说：“真的，就是也跟导演那边讲说，你们就是我们做的这个东西，要不要那么辛苦做这件事情啦？其实随便。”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我们这些当事人的感受会是最深。嗯，就是虽然乔姐讲的好像感化，但是。
很像来解围的，但是小姐是真的也被骂，真的没有想到，真的当一个金枝被骂成这样，对，看了会想。没有没有没有，不要再说我会哭了，大家都说我每天躲在棉被里面哭。对对对，然后一直神经量不够。而且不善良，欢迎来陪专访。超专访啊！你蛮值得专访。你真的是高人了。好了，阿爸，你先知道吗？你要上学。很好很好，就来看到了。是的吗？他有知道的。嗯。你有没有跟他说？还是还在想？我觉得。你唱自己演戏。他有讲我们家周淑萍。别让表弟不开心。哎、欸，你这时候应该要把头往旁边撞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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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因为今天的部分真的算是回馈大家，因为上次我们的，因为我们上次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见面会没做，然后大家都有去做了一些表演的部分嘛，所以今天大家就会有不同的表演的部分会带给大家。嗯。不过讲，麦克风放在这边，因为我们要问一下，因为其实第三季的部分，这一队就会。回家，而且这个回家的时候应该会带给大家比较多，但他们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对，还没 cue 到大家，还没 cue 到大家，还没 cue 到大家。哎、欸，所以你们有看吗？有跟着看 ？MV 什么？我觉得 MV 啊，故事啊，看剧。那等一下你们要跟观众见面。我们第三季要做什么？你们第三季要负责？让我期待。搞笑生小孩。然后这么激烈啊！是生完了，不是在过程，不是过程，过程交给你们就好了。哈哈哈哈哈！我们这四个月在怀胎，交给我吧，交给我，我是我是，我是我是我是给你。过程你们是要写他们，我是给。所以啊，你们应该是里面唯一的 B G 嘛。那如果你发现网络上有人写你同人文，其实我看过一篇。就是有跟你讲，他跟那个给我给我，我要看。就是正文跟里面的跟李子吗？就是他，就是同人文，就是有写他跟好像变成你们他们是一对。对，那我猜就是他跟我猜对，就是石哲宇哲宇对跟哲宇正文跟哲宇对的，真的是看宽是同人文，真的是眼光很帅。你眼光也不错、啊欸、不过讲一下，就是因为之后有，其实也有人在讲说，他们觉得伪骨科这件事情可以。你知道骨科又是什么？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骨科是什么，我可以抢答吗？啊，骨科，骨科来，转达了骨科。骨科呢？可是没有人听到我讲话。你是大声。骨科就是，骨科就是说，这一对 CP 它其实是有血缘关系的。所以说，在我们这戏里面有骨科关系成立的呢，就是表哥跟表弟，就是说这一对 CP 他本来是兄弟啊，或者是表兄弟啊，或者是各种还有亲缘，那个 family tree 上面有关系的，就是就是叫篮球这叫骨科这样子。对，就是篮球，各种配对，德国。对对，然后骨科有人是因为曾经有一个人，他好像是爱上，好像是在美国，会就有骨科是有的，好像是因为有一个人，有一个人他说他爱上，因为我们里面唯一一个有写兄妹哦。等等，不要再哭了。好，大家上课一下，上课一下。没有，上课一下。麦克风都拿出来了。为什么会有骨科？我刚刚听完 BL 剧语境中的骨科什么意思？但是骨科有来是因为曾经有一个人在美国，他说就是他爱上他自己的，就是比如说亲兄弟啊或什么干嘛的，然后他的腿就被打断了，然后腿被打就被他爸打断这样子，然后打断之后呢，他就是要去治他的那个
断腿嘛，然后后来这个断腿他就是移到那个德国去治疗，然后医生就把他治好了，所以于是骨科就成为了一个这样子的代名词，就是说有血缘关系的一对 CP。对，这是美国，但是在 Bill 就是只有他们，就是是有一个转移的方式，对对对。然后我还知道有一个叫做伪骨科，就是类似类骨科，可是不是骨科，可能是类似比如说同父异母啊，或者什么之类的这样的心情。对，我突然说是领养或什么，我这个我就不太确定，但骨科本身是什么意思？我刚刚听不懂，所以第三句我会变成骨科的医生。不是，不行，你那你听到不得要治疗浪浪的好不好？要治疗你的浪浪。为什么上课这样听起来就很那个？摸骨什么？都是要治疗，要入骨吧，往里面放。对啊，所以你们两个额头靠着，就是因为昨天有一个你们是喝醉了，是额头很用力靠着他，而且大家有发现你的额头是红的，就戏拍完之后是红的。你的就不硬哦。他们俩真痛，我那时候是真的痛，真的吗？很多人就是很多眼痛，或者撞到那个啊，对不对？最好是真的痛，好痛啊！是这样，我那时候真的痛，两个都看到。我不晓得，不晓得。没有啊，你不是骨科医师啊？还不是的，还不是保健室的医师。对，第三季没错，是你这话很惨。很哦，被骂那么惨，不想演，这完全，这不是你。对啊，关骂不骂我无所谓。对啊，关你来演。在三人谈话吗？不是啊，我在骂骂我无所谓，但是就是。我希望他用很肤浅的心态去看我们用心做的东西。嗯，哦，对对，就是这种感觉。对对，聊到了，聊到了，聊到了。但其实真的不用演那么辛苦嘛，不用跑那么多的地方，然后演那么多的东西，很多东西。你干嘛要在内容上做这么多的改动？你就拖一拖那么弄也好。你不要自己。没有，又好看。没有，我刚出道的时候被骂的。对。那时候骂到我家人。这次我觉得蛮 OK 的。这是曾经恰到好处。他们骂，骂是因为他们在意，我感觉到是这样。很多人骂。不管是骂线上也好，线下也好，那是因为他们在，觉得其实蛮好，而不是真的去厌恶。当初被骂的时候，心情是比较……对啊，真的，没有办法，很难面对。靠自己量来洗干净。也没什么力量，那时候什么都不懂。你是活着的力量。那个，等一下我们要活动要开始了，所以那个你就看确认一下，等一下要。没有，就结束了，因为他们就要开始了。OK， 对对对，先上去。对，先上去。然后那个谁。好，那个我们差不多，那摄影大哥跟。就是动态灵活，要先上。